大家好，我是小何，欢迎大家观看 QT 入门视频教程。这一节呢，我主要讲一讲可扩展对话框。可扩展对话框呢，使用的场景还是非常多的。它呢，它可以根据用户的需求，然后来改变对话框的形状，达到显示不同信息的一个目的。比如说呢，这里我在 WPS 文字处理软件里面就找到了一个典型的可扩展对话框的例子，WPS 的查找替换对话框。当我点击高级搜索的时候，它呢就会显示更多的信息，来让用户做一个选择。当我再次点击高级搜索这个按钮的时候呢，它就隐藏这一部分高级搜索选项的内容。这呢就是一个典型的可扩展对话框实现的一个例子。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来用自己来实现这一个可扩展对话框的一个简单的实例。这里呢就是一个可扩展对话框，上面是基本信息。当我点击详细信息这个按钮的时候，这个对话框呢就会弹出延伸一部分，下面显示详细信息。当我再次点击的时候呢，它就会隐藏下面详细信息的这一部分。这个呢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可扩展对话框。下面呢我就来教大家一步一步的实现这个可扩展对话框。首先呢还是打开一个 QT 集成的开发环境，然后新建工程。工程名呢，我们就叫可扩展 extension dynamo。类名的话还是修改一下 extension dynamo。基类这里我们选择对话框 dynamo，然后选择创建 UI。这时候这个工程的基本样式我们已经完成了。接下来呢就是做一个界面的布局，实现我们刚刚的那一个窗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窗口的样式，整体样式呢就是这样的。我们来先把界面拖出来，先是一个主活框，不是，是一个盒子 group box，这里面就可以放一些我们的基本控件。这里的 label 放3个 label，然后再放3个输入框 line edit。把它们布局，这里呢我使用的是一个格子布局的方式，这样就可以把它们整齐的排列在这一个 group box 里面，然后再加一个 group box。输入框。布局，这里没有排列整齐，我拖动一下它，好像还是没有排得很整齐哈，重新来。拖拽一下。这一下应该就排列的比较整齐。修改一下文字，上面呢是基本信息。姓名、性别、
家庭住址，然后是详细信息，身高。年龄、联系电话，啊，这些都是我随便写的一个。接下来呢，拖几个按钮，push button。这里我们放三个。然后来一个 spacer。这个就是一个弹簧，可以了。然后我们就来，接下来就是布局，把它们排列一下。再来一个 spacer，把这三个按钮垂直布局。这一个工具栏的这一个按钮垂直布局，然后把基本信息和按钮，这一个，然后再来一个水平布局，这样好看一点。最后呢，再把所有的控件垂直布局。我拖动一下，把它拖的，把它尽量的拖小，然后再修改一下按钮的文字。这里呢就确定吧。然后取消，这个就详细信息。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实现一下详细信息这个按钮的一个槽函数，点击的槽函数。这里有个比较快捷的方式，点击我们想要添加槽函数的按钮，然后选择转到槽。这里呢就已经列出了一些按钮的常用的一些槽函数，比如说我的点击槽函数、按下、释放、触发、销毁等等一些非常常见的一些槽函数。这个呢就是这一个槽函数，我们先在构造函数里面写一下代码。这里呢我们要将这一个DynGo 的布局设置为一个固定的布局 set 那一个这个叫 set size constraint，然后这一句代码呢，就是将这个对话框的布局设置为一个固定样、固定大小的布局。这样我们便不能通过拖拽来改变这个对话框的大小。这一步是非常重要的，要实现可扩展对话框的话，必须加上这一行代码。接下来就是实现详细按钮的响应的槽函数。我们先呢，上面还忘了写一步。先的话是我们将详细信息这一个盒子把它隐藏起来。这个盒子呢叫 group box UI group box 这一个把它隐藏起来默认的是先隐藏起来。然后呢，我们在这个按钮的槽函数里面判断它目前的状态到底是显示还是隐藏的，is visible 是否可见？如果可见的话，那么呢，我们就把它隐藏起来，hidden 隐藏，然后呢，再改变一下按钮的名字。按钮我们不改变它的名字改变一下它的显示的一个样式
还是详细信息，是目前呢是将它隐藏起来的。我们就用三个这个箭头，好看一点。如果现在的状态是它是可见的，我们将它隐藏；如果是不可见的，我们就将它显示。咻，把它显示出来，并且呢，将按钮的箭头换一个方向，好看一点。详细信息。这样呢，基本的代码呢，我们便已经写完了，然后来构建一下，看看有没有问题啊。现在编译构建都没有问题，我们运行一下。基本的对话框呢是这个样式，然后我现在点击详细信息这个按钮，它便会将详细信息下面的这一部分显示出来，然后我再次点击，它会隐藏它。这呢就是一个基本的可扩展对话框的实现。下面总结一下，可扩展对话框呢，实现呢必须有三个要素。第一个呢就是一个切换按钮，也就是我们这里的详细信息这一个按钮。然后就是必须有一个固定大小的布局，我们必须将我们的对话框设置于固定大小，也就是我们不能通过拖拽来改变它的大小。这里呢我是不能够通过鼠标拖拽的方式来改变这个对话框的大小。然后呢，就是要实现一些必要的信号语槽，比如说我这里这个按钮的点击事件，然后我在点击事件里面呢再来实现可扩展部分的显示和隐藏的功能。这呢就是一个简单的可扩展对话框的实现。欢迎大家，谢谢大家收看。